见孔夫子，二郎带上赶太阳，三番弃周瑜诸葛亮，四解连番魏夫郎，五子胥打马杀将功，吞并六国秦始皇，七夕牛郎会织女，八仙过海笑脸羊，九里山前树寒杏，十面埋伏。五霸呀王啊，管把这个墙啊，再挖一个墙啊，墙又闪出啊，闪出又发张啊，人身长了一个马脑袋呀，那是马面沾了糖啊，人身长了一个兔脑袋呀，嫦娥大仙他奔月亮哎，那人身长个驴脑袋呢，驴头太子下山岗，那人身长狗脑袋，白狗成精闹洞房，那人参长个猴脑袋呢，花果山上的猴子王啊，那人参长个猪脑袋呢，猪八戒大闹高老庄，那人参就长个猪脑袋，又长个猪脑袋啊，谁呀，猪八戒的儿子小柯郎哎。